由客家天师台制作，全台湾头一部用五支各种篮球来做主题的戏剧《西门松草》，对2019年代开始，经过海选、培训、练习，十八个系无做戏经验嘅人，对唔少讲客都做得强强松松嘅对话。今日的几场飞鹤也都演员系来表现其他条好讲客嘅成果。同时，每一个3月22日今日起时，到礼拜一拜二暗部十点，为的客家天师台放送。巡逻界传球接球，幸福界每期都当好。由客家天师台制作，全台湾头一出世卖高足篮球做主题的戏剧《世卖上场》，由各界篮球大都当好，每时做戏，每唔少讲客家人来演出。每次训练前年，伊只飞鸿渐渐每天出成果。拍戏到后面真的可以，真的可以就是互相丢接球。我们在丢接球的时候，瑞哥可能还会老是说：“他们这样是可以的吗？他们讲的是对的吗？”就你可以自然到用客语对话了。每个每一摆，钱包会很慢人跳的。梦音声音，拿出来关门啦！吹。为了维护球吹的名声，做高龄的蔡家军，几天头前出拿新的儿子前，门球演技术练球，头前用苗栗高雄西门篮球吹一下剧本，下剧都该南向高中女生头按摩子人的情形，对这个球吹打五加几，被同地步生外面对该亲情同友情做反境的表现。那苗商女篮其实她原本就很厉害，她每年都会进八强。可是针对其他八强的球队，他们是相对比较没有资源的，所以我也想描述比较没有资源的球队，他们一起晚上都住在一起，他们要自己煮饭，这些剧中都会呈现。那他们最后要怎么打进八强？这样。是客家天师台体育班用篮球运动来破解心意失败。客家练球卡，记得我通通没行音。不过你要出去认出日后，记得我行音进步当多，我差不多了客家人穷了，是了是情感同爱所在。十六届记者会中，做配镜阿爸街有名渐渐转换，被特别来参加。宋凤姐做礼物，为西门加油鼓励。为西门上场，每位对15-25起始。大礼拜日，拜年按步头十点，托客家电视台来放送。客家新闻网今车刘艺平台报道。